，OK， 就是盾牌哈，圆形的，整个的 hug， 我们保守在神的爱中，这个字母是一个圆圈哈。那你知道，我们如果是起舞队的，我常常带着你们做圆圈式的一个敬拜，我们的舞蹈。其实，在犹太根源的里面，犹太的舞蹈都是圆圈的。这不是一个偶像的崇拜，而是在犹太根源里面，的确会带来一个怎么样图像式的属灵启示跟祝福在里面。你知道，每一个人都同心圆的时候，你知道那个 energy 会从这个同心圆，刚刚 Ashley 提到圆形，对不对？那圆形在这个爆炸力的时候，你看那个云状，那个 energy 在互相碰撞的时候产生的那个爆炸力是有多么的大，都是有一个小小的一个圆圈开始往外的扩展哈，这就是一个 energy。当我们在神的一个遮盖跟保护的里面，你不要想我们是安息的，在我们的安息的当中，你所显现出来的那个力量是大的，因为它带来一个漩涡式的一个向外扩展的爆炸力。我们在这里手牵着手，当我们做一个圆形的一个运转的时候，就是在显示说 We are in the eye of the storm， 我们就是在暴风圈里面的 eyes of the storm， 那个台风眼却是平静安稳，那个就是藏身之处。当 Ashley 讲到这个的时候，我说 yes， 当我们在爱的一个拥抱的当中，我们就是在台风眼里面 right， 很奇妙的，你一个风旋的里面竟然有一个圆圈，那个就是我们的藏身之处。尤其在这个末世的时候，我们不是说我们拥抱的，我们自以为我们安全就好了，我们是怎么拥抱在神的爱中，但是我们的眼光是什么样？是世界级的，哈利路亚！我们是有完全的超越这个属灵的一个领域的 boundary。你知道为什么圣灵真理是会让我们得自由？因为它是没有界限的，它不是美国国界，你可以去盖围墙，但是在属灵的领域里面，你是一个可以超越地界的。我们的国界是直到永远的，知道吗？当我们拥有了耶稣这块产业的时候，我们是什么样？没有任何的栏杆、栅栏、围墙把我们围住的。我们带出来的力量、影响力是大的。不要小看你，当有圣灵在你的里面的时候，你带下的那个影响力是没有界限的，因为耶稣已经告诉我们了，对不对？他的国界，他的整个的权柄，他的国是没有穷尽的。他先把这样子的一个恩典、恩宠，你的使命，他已经赋予给我们了。所以刚刚 Joanna 的一个见证，就给我们在今天怎么样，又更加的知道，当我们的灵里面已经胜过这世界的时候，你就是一个得胜的记号，你产生出来的一个荣耀的见证是没有 ，it's not stoppable， 是会带来爆炸性的一个荣耀的见证的。我真的很感谢主哈。好，那我自己的感觉就是那个 hiding place 又是盾牌 ，OK， 神的保护就像大小的盾牌一样 ，OK， 大小的盾牌。你刚刚提到的属灵的军装，我们的全副的军装，有一个是可以怎么样抵挡一切仇敌所射来的火箭，是什么？盾牌啊，盾牌，对不对？用信德当盾牌，可以抵挡一切仇敌所射来的火箭。
所以你看，我们在神的保护的里面，竟然还可以怎么样抵挡？当我们 circle 的时候，那产生的那个影响力是可以怎么样抵挡一切仇敌射来的大小的火箭？阿门。但是是信心，刚刚有提到是信心。我们仰望哈，我们看一下刚刚结束的那个诗篇119，好不好？我们来看，这里面包含了就是这个字母的祝福。诗篇119哈，刚刚提到了119。119就是22个字母里面的一个总结哈，就是用字母来开头的一个字母诗。最长的那个，好，113节哈。OK， 在114哈，114节，诗篇119、114节那里，也就是 Samek 的这个字母诗。好，你是我藏身之处，又是我的盾牌，我甚仰望你的话语。哇哦！神真的是把图像啊，把属灵意义呀，然后把他的话语就连接在这里，好 wonderful！他的智慧真的是让我们今天可以得着，我们就得着他话语的能力哈。好，藏身之处刚刚提过了，就是那个圆圈，对不对？The eye of the storm， 我们在里面，他 support us， 他 uplifting us， 可就在那里。所以我们藏身在他的里面，不要以为就没有力量哦，因为他是我们的盾牌，是可以拿起来用信心。盾牌就是属灵军装里面的信心的盾牌，这个你们知道了哈，我不用再去看，在以弗所书那里讲到，以信德当盾牌 ，OK， 可以抵挡一切仇敌所射来的火箭，就是信心的盾牌 ，OK， 就是这个 shield。第3段话讲到，我甚仰望你的话语，嘿，真理才能让我们得自由。OK， 真理它的话语就是力量，对不对？真理可以揭开一切的隐藏的奥秘在里面。所以话语虽然是怎么说，好像是就是说出去了，但是神就是用话语来立定这世界的，来创造的。所以要小心，尤其是这个，我又讲到这个配的这10年哈，这个10年就是建筑在80配的这个年代，所以就是有他话语，他的话语一成就，立定就立定了，说有就有了，他也赋予我们这样子的一个权柄跟能力，所以小心我们说的话。我们学习这个字母，很感谢哈，就是神带领我们，然后也使用兴起 Ashley 当我们的教师，在这个字母的里面，这个配它是变形的，对不对？有开口的，有闭口的，又是一个选择。你选择讲神的话语，你选择听神的话语，你闭口不说让我们受损的话语，或让别人受损的话语，你只宣告神的话语的时候，他就要这样子成就。配的这80年哈，这个80这个10年的里面，都是建筑在80这个配的里面。我们要紧紧抓住这个字母的祝福，他带下来的，因为他不能背乎他自己的话哦，他就是说这样。我们不是进入到一个神秘奥秘的信仰的里面，我们是要重视神在这个配这个80哈，我们会学习，很快就要再学习一次的配了。那因为5780的到5789的这个配的这个，上次我们已经有一个视频有讲到这个事情，所以我们一直要重复他的话。
既一发出就不会突然返回，而且他会发他的话哦，在他要完成之前就去了。这就是以赛亚55章那边讲到的，而且他会成就他心里所喜悦的，而且是要速速的成就。你要把握住这样子的一个属灵的祝福的理念。好，所以他的话语，我们讲到配，我也会讲到配他的话语。你要常常的宣告神的话语，但是我们要知道，神的话语不是假平安，你该说的就要说，就如同刚刚我们开始讲到的耶利米先知，就很像我们这世界正面临毁灭的时候，你不要传假平安的福音。我在说，你不要传假平安的福音。你去看耶利米书那些传讲假平安福音的先知们，神是要处理的耶。他特的跟耶利米先知说，你要去传讲，你们要被带到巴比伦，你不要去跟强国什么样盟约。这不是影射到了最末后的每一个国家列国跟那行毁坏的可憎者来订立那个合约的时候，因为那个混淆是一个 deception， 听起来很好，对不对？现在的整个世界是不是已经走向那样子了？你妥协了，会比较有暂时的好日子过，对不对？但是耶利米说 ：“No， 你不要去找埃及，你不要去跟他们订盟约，你们就被掳吧。”在末世的福音不是也是这样吗？我们明明知道结局是什么 ，maybe 但以理。可能那我们这个下次再讲好了，因为我们还要继续读但以理，然后跟启示录的伴读我们会合在一起。有一些的启示，你知道启示录是很好读的，只要有启示，OK， 因为他就是特意要来 open， 他就是特意要把它揭开嘛，所以是很好读。我们除掉我们当中所有被迷惑的谎言的，或者是教会被掳掠的那个谎言，我们要出来，因为启示就是本来就是圣灵要启示嘛，所以我们仰望他的真理。今天你只要得着这个字母在诗篇119篇那里，你就更知道神对我们的心意，好不好？我们再来说，神，你是我的藏身之处，又是我大小的盾牌，可以抵挡，可以挡住所有一切仇敌所射下来的大小的弓箭，以信德当这个藤牌。主，我们仰望你的话语，你的话语带来真实的生命，不是降灾祸的生命。也许我们所传的是跟这个主流是不一样的，但是我们要说，我们要学习耶利米一样，我们单单的传讲你的话语，而不照着我们的私欲，跟着那个胜了又胜的白马，或骑在白马上的那个。让我们真的用真理来坚固我们的信心，好抵挡所有的一切，还能够站立得住。我们胜了一切，还可以站立得住。谢谢主，穿戴我们全副的军装，用信心当藤牌，成为我们挑战我们仇敌的所有的火箭都可以抵挡。And we are in the eye of the storm， 被你保护，但是我们带出来的能力却是 powerless 的，是 powerful 的，是完全是没有限制的一个 power 在我们的里面。谢谢主，听我们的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们，阿们，阿们。行使神的奇迹，
你可能可以把你的话语去造就别人，去医治别人的伤痛，或者是辅助他跌倒了又爬起来。所以我觉得真的是我们的信仰是要活出生命的，而不是就是只是信仰，表面上的信仰。所以我觉得他这个话也启示到非常好。我觉得经过 Ashley 很多他的悟性可以提醒我们，鼓励我们很多。谢谢他，真的。很好 ，Great。还有其他吗 ，Melanie？ 很难得你对不起，我还有一个感动，刚刚忘了分享。Okay. 老师刚刚为我们的祷告，也让我心里就是现在感觉就是真的是盾牌，我已经把这些仇敌给挡回去了。我现在真的觉得人好很多，脑筋不再就是这样晕晕的、浑浊的呀，真的是盾牌。我感谢主，真的是牧师有很灵敏的灵命，我觉得非常的感恩。他时常在我们突然发生什么事的时候，他可以用话语来造就我们，来医治我们。刚刚就受到这个盾牌的抵挡，真的是把仇敌给挡回去了，真的是给我很大的力量。我现在真的觉得好很多，脑袋也清楚了，大概有80% 了。现在刚刚是真的是90% 都在晕，真的，我觉得我们的话语是有力量的，神就是要让我们用这个话语依靠他刚强站立，真的是感谢主。Man， 我们宣告 100%， 而且要更灵敏，哈利路亚，对，胜过了，你就是一个荣耀的见证。感谢主，借着个人在每一个姐妹的见证，我可能可以100%的恢复。你真的是凭信心进入的哈，信心真的就是我们，真的是一个确据，而且是一个实底 ，so powerful。Thank you。Amen。强调的就是说，当这个reconcile 这个 cycle 这个圆形的这个字形的时候，神就是在做一个说，我给你足够的恩典，让你在这个 repeating 在这个重复的这样子的一个学习的当中，你永远有恩典，从头再来一次。OK， 但是我只有强调一点，不会再重复的，就是什么？年不会再重复，万物都有定期。年5781，再来就是5782，不会再重复一次5781，对不对？但是春夏秋冬，每一个月，提斯利月 Heshvan， 再来我们要进去的便雅悯的支派了，下个礼拜一，要不要我们也有一点时间，我们就可以来学习一下。我们正要进入到什么 Kislev， 我忘记那个中文是叫什么 Kislev， 提斯利月哈。Tisla 是提斯利月吗？不是 Tishli， 不是提斯利。OK，Anyway， 就是Kislev， 就是便雅悯支派的这个第9个月了哈。所以我们要来学习，你看很快哦，5781年已经过了2个月了耶。不会再 repeat 5781。我希望我们所有在这个节期的祝福的里面的各位姐妹，把握住5781 Aleph， 然后加上80嘛，配加上1就是 Aleph， 这个81的组合的里面，我们要好好的饱尝这主恩，而且你要在这个5781年的里面怎么样
见证到神在5781年这个特定的一年所要行使的美好事。你尽管张开眼睛看，尽管张开眼睛看，我们要成为一个可以反射出他这个属灵祝福的一个什么行动的神迹。这样老师你有没有很开心啊？我们都有读进去，而且我们把它发明出来。一样的，当我在分享的时候，我也巴不得你们都这样。但是神给我们一个恩典，每一天会重复 ，right？ 每一个礼拜会重复，每一个月会再重复。我是在讲犹太根源耶和华的阅历，耶和华的时间表，他的行事历。我们把握住这样子的一个 repeating， 他为什么要给我们重复？是因为他要恩典给我们，我们要再一次的 reconcile with him。 在这个重复的一个循环的里面，我们得着一些怎么样？我们的经历，让我们下一次的循环里面可以做得更好。神永远给我们第二次机会。but 人的时间表7天完了以后，我们所盼望的不是在这个末日的这个地方，你的 focus 不要在这个末日的动荡的当中，你要仰望那个更好的第7日的第一天，也就是第8日。这个 new setting， 现在我们在这里就如同一个什么样预备好的心腹。And then I'm telling you, I have a dream 小群，你们之后要成为终久必胜发达。我们正在预备，就如同教会要领受之前第一次耶稣来的那位施洗约翰一样，我们就是这个 position。教会很大的一个使命，万民做耶稣的门徒。我们的 discipleship 都是像施洗约翰，他是预备什么？耶稣来的那个道路，修直他的路道，对不对？是帮他预备。所以我们现在的教会，我们现在做什么？在预备耶稣第二次再来。但是没有停留在第二次再来的这个 event 呢，是这个 event 带下来的那个千禧年国度，整个的人的第7天进入到那个极大终极的安息里面。Not over yet。 人的历史在第7日终止以后一翻新，神说我把一切都更新了，因为要为新族类准备的是一个另外一个 cycle 的第一天，7的循环的第一天。你明白了吗？所以这个脉络你就清楚了。 OK， 你看我们多么的好，我们被 ordain 成为一个为主再来的那一群，如同施洗约翰的 spirit。 我们承接的是施洗约翰的 spirit。 OK， 我们要预备教会的重大的使命，不要停留只是在救恩。我常常一直在提，我不是 deny 救恩 ，no， 我是说你要把神的话你要全篇读完，你不能只挑一个你要的。所以现在教会最大的使命就是预备耶稣再来。所以我们的目标很清楚，预备他再来做什么。 You need to know end time， you have to know 你要在 end time 怎么做，对不对？启示录讲到的不是一个知识，而是让我们面对的时候我们该怎么做，对不对？这是一本行动指导书啊。所以我们要预备
教会也要这样承接。我觉得这是教会在这段时间里面每一个季节有不同的功用。 And then receive and then declare it。 我奉耶稣基督的名，把一个施洗约翰领受的他这个为主第一次再来，他来的那个日子，他预备他的道路，他修直他的路，好预备耶稣来的那个 spirit。 我们现在领受，在这末世的教会的里面，末世耶稣的门徒，我们领受这样子的使命，我们领受 the spirit of John baptized 的 John 他的整个的 spirit， 让我们好预备你的教会进入到那个第二次再来，进入到那个千禧年国度的一群的百姓，而且还没有 end， 因为你的国度是没有穷尽的。当一个 new setting 开始的时候，我们更要预备进入到一个新的期的循环里面的第一天。谢谢主，我们所盼望的那新天新地，为你的新的族类预备的那个教会，我们领受了 the spirit of John， 好预备你第二次再来，预备好你的教会。谢谢主，听我们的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们。